山土尔台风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间会从周二、周三一直到周四的上半天。山土尔台风在早上8点的位置已经来到鹅銮鼻南东方大概250公里的海面上，目前还是以每小时9公里的速度往西北西的方向，往巴士海峡方向持续前进。现在我们发布的海上警报及陆上警报区域，依旧是在陆上是台东、恒春以及屏东，海上则是东南部海面、巴士海峡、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南部。当然，随着台风逐渐在靠近，这些海上及陆上警报区域就会在增加。另外也提醒大家，目前台风是中度台风，我们预估它在往我们这边靠近的时候，还会有一些增强的空间，而且在影响我们的这一段时间，尤其在接近这段时间，会维持它这样完整的结构来影响我们。至于未来的情况，未来资料判断，我们预估在明天下半天开始，好，由最新的资料以及台风的指引，我们预估明天下半天以后，它开始才会有比较向北转的角度出现，甚至到星期三的上半天，才逐渐极可能从南部北上。好，这样子的路径，所以它影响我们时间就比较长一些喽，也就是明天、后天一直到星期四的上半天。那也提醒大家，各地都会受到它的影响。所以在今天来说呢，像刚刚说的东半部地区啊，横穿半岛依旧是断断续续会下着雨。那有些回坡越过山脉，所以像桃园以北的地区、中部山区还有南部地区有些间歇下雨，但是也可以看到西北部地区几乎没什么雨。所以今天这样的形态，东西两样晴。就以东偏来说，我们发布了豪雨特报，提醒大家，今天在基隆北海岸东半部地区、恒春半岛、高屏山区、桃园山区、大台北山区会出现局部性的大雨，尤其在花东地区、恒春半岛将会出现局部性的豪雨。至于明天到后天，甚至到星期四上半天，台风在接近这段时间，各地的雨就开始明显。预估明天下半天到后天，随着台风中心它越往南接近，南部的雨会增大。明天下半天开始，至于北部地区，也是在明天下半天以后，雨也会增大。就这样的降雨，我们预估明后2天，北部、东半部、恒春半岛、中南部山区可能会出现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，其中在东半部地区、北部山区、屏东山区、恒春半岛还会有豪雨以上等级的降雨。另外，星期四台风在下半天逐渐离开，但是当整个降雨区会随着台风的移动而变化，那我们也预估在星期四台风在上半天影响的时候，依旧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大雨。